Francesco. Ik kom in mijn man, dat is het.第一呢，就是他家世很好，他的爸爸老威廉福特之前也是首相。然后其次呢，就是当时的那个国王他很有个性，他想上台以后呢，但他就太年轻的时候是积劳成疾，加上他就去世了。然后为了纪念这么一个小人物，E il yuca di sede. That room is very similar.